彷彿重現了當時懷下的你們的一個畫面。好感恩今天可以再來到這個舞台跟所有小興站的朋友見面，希望大家今晚會去用心欣賞我們這個舞台每一寸的感情，為大家挑看我的 show。 多謝瑞豐體育以及感謝最重要感謝最重要的事情，所有今天來到少春的少春講不到了，我廣東話和粵語都買。多謝少慶的全場觀眾，多謝少慶的觀眾，多謝你們。所以我還是係最怕是冇得唱的，即係有時你都唔知道，你知道我跳跳地，突然間聽日又唔知道跳咗去邊度啊！但係今日呢一分鐘我仍然係好珍惜同埋好開心嘅。好多謝今日喺8月5號肇慶呢個地方遇到大家，係一個相當好嘅緣分，同埋你哋真係好厲害啊！你哋其實我真係熱到飛起，同埋好攰，但因為你哋嘅熱情。你給了23,000人的力量出來嘛，一起喊好不好，舒服一下好不好，我們1、2、3，哇，是不是舒服了，所以我們人生是很開心的，每一分鐘都是很多事情可以慶祝，很多謝你，我要用這首歌慶祝一下當下大家很大聲喊一下這種這舒暢的感受，送给你们。几许风雨我也经过，屹立到梦前。嘿，朋友，有钱的时候将生活过好，没钱的时候将心情过好，努力加油啊！一等似风吹。